今天来修一台 XS Max Face ID 不能用，先开机看看什么状况。开机没有提示说 Face ID 不能使用，那我们来检测一下手机。距离感应器正常，自拍的时候人像模式是不能用的，原彩正常。要设定 Face ID 的时候，它就是显示超出景观窗，可是我们其实是没有超出的。然后现在叫我抬高一点，抬高一点也没有用啊，这个是很明显是 Face ID 故障。好，那我们来把它拆开来处理一下。花了一点点时间把这个 Face ID 的这个零件拆下来了。那像这个 Face ID 故障，主要都是因为这个点阵这边出了问题，因为这个东西非常的精密，所以蛮容易受潮或是摔到就会出问题。先拿检测的仪器来检测一下。检测显示熔断就是有问题的。然后我们透过这台设备把这个点阵排线上的晶片里的数据读取出来，待会要把这个数据再写到另外一条新的排线上去。好，这样子数据就写入成功了。接下来就来操作一下这个 Face ID 的维修整个过程，给你们看看。这个管子拆掉之后呢，把这两个角把它连接起来。接下来就要把这个原装的原厂的这个排线，把它从这个点阵的头这边把它取下来，然后更换新的排线上去。
到现在这个步骤就是算是已经把这条排线已经安装好了，然后等一下我们再拿仪器测试一下我们安装上去的点阵排线有没有正常运作。好 ，OK， 现在我们这个 Face ID 的固定胶应该已经都完全干了，我们把它拿下来检查一下，测速看看。现在显微镜底下看一下这个胶到底有没有干了。OK。OK， 这样可以，那我们就把它装到手机上测试看看。OK， 解锁没有问题，秒解，一开锁就秒解。好，这样这个 Face ID 的维修这样就告一段落了哈。